您。花莲慈济医学中心和罗立芬控股公司签下合作备忘录，有赖于花莲慈济医学中心对于干细胞治疗的技术，双方结合了医疗和产业通路，要打造再生医疗的服务平台。慈济医学中心在培养这些干细胞的品质，本身2001年那时候开始就有这个研究室、细胞培养室，他们希望借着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场地啊，一个能力啊，能够产学合作，透过慈济的成熟的干细胞的这个运用，在发展干细胞以最抗衰的部分，在医美的部分，在医跟美的大健康的平台跟再生的广泛的这个运用上面的技术能够去提升。这一次合作将会将干细胞实际应用在皮肤的抗衰老和机能修复，其次是设立干细胞实验室，相互培育人才，未来还会扩大产学合作，进行两岸的市场规划。慈济医学中心那边，他们有很多的对于干细胞衍生的一些计划，那些计划它需要有一些临床，啊，要有一些临床，那可能在人体的临床上面的需求，那我们因为我们有这些客群，那也会引进去，那可能这个时间就会比较长。2019年，卫福部把干细胞治疗纳入特管法，也成了再生医学的新趋势。但不论医学进步的再快，最终目的都希望能帮助患者找回有品质的健康人生。大爱新闻吕思萱、李建宽台北报道。